这明明只是一棵枯黄的柳树，可我却每天抱着它喊老婆，甚至还总是上嘴献上火辣的热吻，只因她是我绑定的女帝养成对象。只要我能将她培养长大，系统就会发布丰厚的奖励。说来也是心酸，当初我刚穿越到这座荒山，不料还没等我弄清楚情况，系统界面竟在我眼前迅速弹出，请宿主在30秒内选择自己的养成对象。原本我是想选只白狐或野兔，希望养成后能幻化成御姐或者萝莉，哪怕是个猫耳娘我也认了。可我瞪大眼睛环顾四周，只见不生风上鸟不拉屎一片荒芜。于是我靠着树准备先思考几秒，可谁曾想下一秒，应征，恭喜宿主绑定成功！绑定成功，开启老婆养成系统。我整个人当场石化，刚想和系统商量一下退换货的问题，这东西我能不要吗？岂料系统迅速甩出一个新手大礼包，紧接着便瞬间从我眼前销声匿迹。这明显是怕被我讹上，所以这棵枯树就这样成了我的老婆。而我现在也渐渐地接受了这个事实，毕竟这是一个一切皆有可能的玄幻世界，说不定我这棵柳树娘子将来真能幻化成一个绝世美人。反正我两世加在一起也算万年单身狗了。只要她最后别化成妖怪模样，我也没啥不能接受的。毕竟能解渴的瓜就是好瓜。这么一琢磨，我竟觉得眼前这棵枯树变得眉清目秀了。于是我的双手不自觉地就张开，准备上去给它来个热情拥抱。可不料我刚要上前时，空中竟突然飞来一道闪电，眨眼间便直接砸在了我老婆身上。随着一阵噼里啪啦的爆裂声，我老婆被轰得一片焦黑。不，我的娘子！我才刚拥有你，你他娘的可不能就这样没了呀！于是我赶紧连滚带爬的过去查看，原本只是干枯，但好歹整体还算婀娜的柳树，现在却只剩下了半截焦黑的树干。我瞬间哭得肝肠寸断，这好比你刚谈上恋爱，连手都还没牵上就被棒打鸳鸯了。可我不知道，此刻竟有一道神魂从树干中飘出，她叫柳如烟，原本是镇守一方仙域的至尊女帝，身怀至宝碧落玲珑心。当年惨遭奸人围攻，即将陨落之际，她将一缕神魂寄托在玲珑心上，本打算转生下界从头修炼，但谁能想到眼看就要大功告成，玲珑心竟然被一棵凡间柳树所牵引，然后不受控制地飞入了躯干之中。她堂堂一介女帝，到头来竟然投胎成了一棵柳树。更让她绝望的是，眼前还有一个看上去不太聪明的男人，没错，也就是我，正抱着柳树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喊娘子。这种奇耻大辱她哪里受得了？于是趁着意识还清醒，她赶紧催动魂力，准备带着碧落玲珑心远走高飞。几乎同一时间，我耳边也响起了系统的提示音：养成对象已进入濒死状态，检测完毕。若1分钟内不采取外部救治，待对象彻底死亡，系统将进入彻底休眠。看着面板上那几行冷冰的字，我毫不犹豫地掏出一瓶9转续命浆，这是系统当初给的新手礼包的奖励之一。我本来打算留着自己用，好歹能提升一下资质，但眼下还是救老婆的命要紧。娘子放100个心，你夫君我就是拼了这条命，也绝不会让你死的。然后我就把整瓶续命浆全浇在那节残留的树干上，眨眼间一股磅礴的生机向外涌出。可柳如烟就惨了，她本来已经成功驱动玲珑心准备跑路，岂料树干刚吸完续命浆，竟产生了一股恐怖的吸力，硬生生把她给拽了回去。就连碧落玲珑心也被某种神秘力量死死地禁锢在了树心中，动弹不得。这家伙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柳如烟心里又惊又怒，眼睁睁看着焦黑的树干上冒出了新的嫩枝。绿了，我家娘子终于绿了。这感觉就像刚被前任狠心甩了，结果没2天前任又哭着喊着求复合，别提多解气了。柳如烟却恨不得一头撞死在这树干上。谁绿了？你全家都绿了！就在我激动的忘乎所以之时，系统的提示音再次响起：养成对象在绝境中涅槃重生。宿主获得反馈奖励：混元圣体传承激活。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一团炙热的光芒在我体内轰然炸开，似乎我的每个细胞都在欢呼雀跃。柳如烟也感受到了这股气息，她的心里也翻起了惊涛骇浪。这竟然是混元本源的气息！这家伙行事疯疯癫癫，像个智障。他居然能觉醒传说中的混元圣体。此时我也感觉到了身体发生了脱胎换骨的变化，于是我顺手点开了系统面板。虽然修为那一栏还是显示菜鸡，但神通那一栏却多了一个噬命夺元的能力。这能力可以吞噬其他生灵的生命精气，用于加快自身实力和血气的增长。简单粗暴，够狠，够爽，我喜欢。看来刚才下血本救老婆算是赌对了，这一笔买卖怎么算都不亏。感慨间，我忍不住看了一眼老婆。好家伙，我这也没眨眼啊！我娘子怎么就蹿这么高了？这才仅仅片刻功夫，老婆居然长到了2米高。原先烧得焦黑的树干也被一节晶莹透亮的新枝干所取代，这显然是生命层次脱胎换骨的变化。草木精怪在化形之前，自身的根基若是越完美，化形后的模样便会越惊艳。想到这里，我围着柳树转了好几圈，时不时还露出一脸不正经的贼笑。而这一幕落在柳如烟眼里，活脱脱就是一个有恋树癖的变态。若不是神魂意识跟柳树融合不彻底，他恨不得抡起几根柳条抽过来，让这个登徒子好好长个记性。我看着老婆的长势非常满意，尤其是枝叶上流转的那层光芒，怎么看怎么觉得勾人。但我脑子还算清醒，这么招眼的好东西，肯定少不了有人惦记。看来接下来我得玩命修炼了。
不然到时候老婆被人抢走了，我只能在旁边干瞪眼。图图请注意，是否一键学习并领悟万法归元录？连一键学习领悟都有，这外挂是不是有点太逆天了？我盯着面板上冒出来的选项，试着伸手点了一下确认。恭喜宿主，一键学习领悟成功，万法归元录已修炼至入门境界。系统话音刚落，我背后再次爆发出一股神秘的能量，一层若隐若现的混沌气息把我整个人裹住，震得整座不生风都在发抖。这番惊天动地的动静，把正在休眠的柳如烟也给震醒了。看着周围的天地灵气疯狂涌向我体内，柳如烟心中掀起惊涛骇浪。这种场面，她只在那些历劫期后期的老怪物身上见过，甚至我身上此刻散发的气息，比那些历劫期的老东西还要浑厚几分。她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离谱的修炼速度，短短1刻钟就从赶气冲到了凝元初期，而且气息还在不断攀升。要知道混元圣体这种妖孽体质，每一次突破都需要海量资源往里面填，可这家伙连一颗丹药都没嗑，光靠周围的灵气就直接跨了一个大境界。看着气息的势头，好像已经摸到凝元后期的门槛了。这家伙究竟修炼什么品级的仙法？柳如烟越想越觉得不可思议。2个时辰后，我缓缓睁开眼睛，感觉体内真气像火山爆发一样，疯狂往丹田里汇聚。我顿时觉得自己牛大发了，这开挂的人生也太爽了吧！正准备摆个帅气姿势站起来，肚子却不争气的咕咕叫了2声，我当场就蔫了。说好的修仙之人不用吃饭呢？算了算了，就当是我这无敌之人的一点小毛病吧。我走到柳树旁边摸了摸树干，娘子，我去找点吃的，你自个儿在这待着，别怪我，我很快就回来。谁是你娘子？气死我了！这人8成是脑子有毛病，对着一棵柳树说这么腻歪的话，搞得跟他真有娘子似的。并且现在我还用这么怪异的眼光看着自己，总觉得有什么不好的事要发生。既然我吃东西能长修为，那我娘子是不是也得进食啊？树木要长高长大，无非就是阳光水分再加点肥料。要不我待会儿给老婆烧点肥料回来，等她将来化成人形那天，我就能挺起胸膛跟她显摆。娘子，你知道吗？你可是为夫一把屎一把尿拉扯大的，有没有天理了？一边把本帝当娘子，一边琢磨着给本帝喂那种东西。你可真是把你娘子往死里宠了。这小子要是真敢往我树根底下埋那种玩意儿，等我化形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把他脑袋摁进粪坑里，让他一次吃个够。他越想越窝火，整棵树的枝干都气得疯狂摇晃。我看他抖成这样，心里还美滋滋的，以为自己猜对了。娘子，你瞧你这激动的样，看来为夫没说错吧？你是不是饿坏了？对你个头啊！听到这2句话，本就在发疯边缘的柳如烟彻底被整不会了。她堂堂一介女帝，如今竟然要被当成庄稼一样喂那种东西，这二傻子到底是哪座荒山野岭冒出来的奇葩？早知道有今天，她还不如当初那场大战就死个干净算了。奇怪，怎么晃得越来越厉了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他肯定是在催我快去快回。话还没出口，背后突然传来一声粗暴的嚎叫。我顺着声音扭头一看，半山腰上一群近2米高的赤瞳魔狼正盯着此处，嘴角还时不时淌出哈喇子。竟敢当着我的面打我老婆的主意！我眼神当场就冷了下来。一群2阶的畜生，谁借你们的狗胆？话音刚落，我抬手凝聚出一柄寒光凛凛的利剑，纵身一跃，直接杀进狼群当中。身后轰然浮现出一尊巨大的神兽白虎虚影，这是系统奖励我的4兽破天诀。有这股力量加持，我3下5除2就把狼群收拾得干干净净。紧接着催动是命夺元神通，把这些尸体全部吞噬干净。不过那头狼王的尸体我特意留了下来。柳如烟看我背着一座小山似的狼尸走回来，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儿。这脑子不太灵光的家伙，该不会是想把这头狼埋树根底下当肥料吧？我把野狼扔在老婆面前，2眼放光的打量着这堆肉。这么大的野狼我还是头一回见，不知道红烧出来是个什么滋味。听到这句话，柳如烟总算松了口气，还好只是个吃货。可下一秒我摸着下巴又开口：“你看这野狼的个头这么大，他肚子里肯定有不少还没来得及排出去的好东西，让我家娘子长得更快更猛。”这几句话一出来，柳如烟悬着的那颗心彻底死了。没想到我自己吃肉让他吃那种东西，并且还是长期的，他受不了了，随时准备爆发神魂同归于尽。好在接下来我的话让他打消了这个念头。不过这种烟杂玩意儿怎么配得上我家娘子？还是算了吧。这混账东西总算说了句人话。接着我发动神通，将狼王的尸体也瞬间吞噬，然后转身又凑到老婆面前。柳如烟被我这一系列的动作折磨得心力交瘁，情绪就像是坐过山车。正当他疑惑我又要做什么时，娘子，我听说精怪都能吸人精气来加速生长，你夫君我天生混元圣体，精气可谓是十分旺盛，刚好分你点试试。于是我一掌拍在柳树树干上，真元像决堤的洪水一样往里灌。柳如烟跟被电了一样，身躯不断拔高，气息疯狂暴涨。鲸鱼养成对象，突破至2阶层次，获得天赋能力，心有心意相通术。我乐得差点蹦起来，没想到瞎猫的看着顿悟的我，这竟然是大道法则的气息。这家伙到底是什么来头？怎么接二连三的境界？要是能把这些气息吸收掉，对我修补神魂也是天大的好处。于是他也跟着沉入了休眠。
时间正悄然流逝，我老婆接连突破2个境界，庞大的树冠几乎把大半个山顶都罩住。她像一只无形的大手，把周围的天地灵气强行拽了过来。如此惊人的动静，当即惊动了这荒山的外围地带。山脉里无数武者在这一刻全都盯上了生风，他们似乎嗅到了天大的机缘，一个个跟闻到了血腥味的鲨鱼似的，拼命朝着山峰方向疾驰。等这帮人气喘吁吁赶到山脚下，却发现半山腰上黑压压一片妖兽正在互相撕咬，明摆着也是冲着这份机缘来的。这些妖兽大多数是2阶，但也有几头3阶混在里面。武者们吓得不敢轻举妄动，一个个猫着腰躲在林子里。可当他们看清那棵柳树散发出的气息后，眼睛瞬间就红了。这莫非就是传说中的琉璃神柳？听说这东西可是灵药里的极品。众人蠢蠢欲动，有人已经偷偷往家族传信，请求派高手过来增援。而此刻柳如烟也被山下的厮杀声惊醒了，他就知道长得太快，迟早要惹祸上身，眼中的杀意一点一点凝聚。随着2声暴力的嘶吼，2头3阶妖兽从兽群里冲了出来，哈喇子甩了一路，疯了一样扑向山顶。都活腻了。他心念一动，原本随风摇晃的枝条骤然爆发出翠绿色的光芒，像神鞭，像利剑，狠狠抽向那2头不知死活的畜生。经过刚才那一小会儿休眠，他的神魂跟柳树总算融合了一丁点，勉强能动弹几根枝条，利爪跟柳条撞在一起。下一秒，那2头3阶妖兽的兽躯直接被捅了个对穿。藏在山林里的众人看得目瞪口呆，还是琉璃神柳，这战力也太吓人了。2头妖兽倒地，血腥味顺着风飘散开来。刚才还在厮杀的那些妖兽闻到这股味儿，瞬间跟中了邪似的，不要命的往山顶冲，哪怕身上还挂着伤也挡不住他们往前扑，因为他们只要咬上一口这颗圣药，就能完成血脉净化。柳如烟为了等我从顿悟中醒来，硬撑着这具还没完全融合的身体，打退了妖兽一波又一波的进攻。没过多久，整座山头就铺满了尸体。看着四周越来越疯狂的妖兽群，柳如烟的心一点点沉了下去。神魂跟柳树还没彻底融合，他早就撑到了极限，除非豁出去自爆。他看了一眼还在顿悟中浑然不觉的我，像是下定了什么决心，整棵树身骤然爆发出璀璨的绿光，3000根柳条同时激射而出。冲在最前面的妖兽直接被捅成了筛子，后边的也被狠狠掀飞出去。这惊天动地的动静终于把我震醒了。什么情况？我缓缓睁开眼睛，映入眼帘的是一片尸山血海。我瞳孔猛地一缩，怒火和杀意噌的一下烧到了头顶。这混账东西总算是醒了，还好情况没有到最糟的地步。柳如烟虚弱的松了口气，我扭头看向老婆，原本长势喜人的树干，为了御敌消耗过度变得枯黄干瘪，我心疼不已。娘子，我来晚了，接下来的烂摊子交给我，有你夫君在，谁也别想碰你一根枝丫。这家伙的老毛病又犯了。柳如烟一脸嫌弃的翻了个白眼，而藏在山腰下的那帮人却炸开了锅。这人什么来头？他怎么敢靠近琉璃神柳？还没等他们琢磨明白，那些被掀飞的妖兽又嘶吼着爬了起来，发疯一样往山顶冲，少说也有100多头。我眼中寒光一闪，右手双指并拢，一道凌厉的剑气凝聚成型，身影快如鬼魅，然后直接杀进了妖兽堆里。剑光所过之处，血花飞溅，一头接一头的妖兽栽倒在地，看得山下那些人看得倒吸一口凉气。这人到底是哪冒出来的天骄？看着也就20岁上下的年纪，修为居然已经摸到明元后期了。最后一头妖兽倒在我的剑下，整座不生风，安静的能听见风声。我站在山顶上，跟个修罗似的，确认没有活口之后，开始运转混元真元，致命夺元天赋轰然开启。在众人惊恐的目光中，那些死掉的妖兽一具接一具变成了干尸。人群中有人开始蠢蠢欲动，他竟然能吞噬血肉精气，这人修炼的到底是什么邪门功法？各位，这厮修炼的是邪术，千万不能让琉璃神柳落他手里。要是让这种邪法祸害一方，迟早要出大事。随着这番大义凛然的话音落下，山林后方一道道身影冲出，那是烽火城4大家族的人，那不是赵家的少主赵明阳吗？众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半空中又响起一道苍老的声音，一个老头带着几个年轻人踏空而来。竟然是孙家的3长老孙无义。烽火城4大家族这是要动手了，看来我们是没有漏可捡了。而我也注意到了山脚下的动静，但心里一点波澜都没有，就那么站在高处冷眼看着他们。孙长老跟我对上一眼，便瞬间感觉一股无形的威压，愣是没敢先动手。这位小友天资非凡，老夫烽火城孙家3长老孙无义，此番滚！话还没说完，山顶上就传来一个冰冷的声音，所有人都愣住了。这神秘人也太狂了吧！孙无义的脸色跟吞了苍蝇一样难看，本来还想再套套近乎，但我压根不给他机会。我再说一遍滚，10息之内不滚，你们就把命给我留下。我很清楚这些人都是来抢自己老婆的，所以根本不想跟他们废话。看我这副目中无人的模样，刚才还想跟我套近乎的那帮人，立马翻脸加入了围剿的队伍。太猖狂了，一起上载了这个魔头。我看着铺天盖地砸过来的各色招式，眼里闪过一丝冷意，不紧不慢往前踏了一步。轻轻一抬，身后那棵柳树突然飘下10几片叶子，像花瓣一样在我掌心打着旋儿，眨眼间凝成一朵杀意凛然的绝世白莲。我屈指一弹，那朵白莲裹挟着一股恐怖的剑意轰然砸落，山下那帮人吓得魂都飞了，手忙脚乱撑起护盾，但那薄弱的真元护盾在白莲锋芒之下如同纸糊，瞬间被撕得粉碎。
惨叫声都没来得及传出来，几十号人就这么没了。我站在山顶上，居高临下看着那些残肢断臂，心里一点波澜都没有。谁让你们打我老婆的主意呢？都活该。不过我也没打算赶尽杀绝，毕竟杀鸡儆猴就够了。那些躲在远处的散修看到这一幕，直接吓得腿软，连滚带爬的往山下跑，一边跑还一边喊：惹不起，惹不起！这他妈是个疯子！我懒得搭理他们，转身看向身后的柳树。这一看不要紧，我心脏差点停跳。原本长势还算不错的树干，此刻就像是被抽干了一样，树皮皱巴巴的，枝叶也耷拉下来，整棵树看起来苍老了不知道多少岁。我心里那叫一个不是滋味。就在这时，系统的提示音突然在脑子里响起来，机械音还是一如既往的冰冷，但这次说的话让我瞬间警觉起来。支线任务触发，琉璃神柳的复苏，检测到养成对象因过度消耗进入虚弱状态，若不及时补充生命精气，化形时间将推迟300年。任务目标：7天内获取3阶妖兽内丹10枚，并以宿主精血为引催生灵柳复苏。任务奖励：提前解锁双修感应功能，可感知养成对象的情绪与需求。300年？开什么玩笑！别说300年，30天我都等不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心里已经打定主意，明天一早就下山猎杀妖兽，10枚3阶内丹，7天时间应该来得及。我正琢磨着怎么安排行程，眼前突然飘起一阵淡淡的绿光，我猛地抬头，就看见柳树上方一个模糊的轮廓正在慢慢凝聚，那是一个女人的身影。虽然看不清面容，但那气质清冷的像是9天之上的冰雪。她居高临下看着我，哪怕只是个虚影，那眼神都让我有种被刀子刮的感觉。他开口了：“你若死了，本地的树根下正好缺个肥料。”说完，虚影就要散，我赶紧咧嘴一笑：“娘子，你这是在关心为夫吗？”话音刚落，那虚影直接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但我明显感觉到身后的柳树枝条轻轻抽了我一下，不疼，就像是被猫爪子拍了一下，带着点撒娇的意味。我心里美滋滋的。说起来，我能跟他的虚影对话，全是因为之前系统奖励的那个心有心意相通术。这玩意儿本来是互相交融气息时附赠的，没想到现在派上了用场，能让我感应到它的存在，也能让它勉强显个形。虽然每次就几秒钟，但也够我乐半天了。第二天天还没亮我就出发了。临走前我摸了摸树干，娘子等我回来。这次没有虚影回应，但我感觉树身微微颤了一下，像是在点头。我提着剑就往山下走，心里盘算着3阶妖兽一般都在外围地带活动，以我现在宁元后期的实力，小心点应该问题不大。结果我刚走到半山腰就感觉不对劲，四周太安静了，连鸟叫声都没有。我停下脚步，眯起眼睛扫了一圈，下一秒四周突然亮起4道光柱，直接把我困在中间。光柱上刻满了密密麻麻的符文，一股强大的压制力扑面而来。我认出来了，这是4象锁灵阵，专门用来封锁修士真元的。阵法外面，孙无义那老东西从树后面走出来，脸上挂着阴恻恻的笑。跟在他身后的还有几个穿着华贵的修士，看衣着就知道是烽火城另外2大家族的人，钱家、周家。合着这老东西昨晚根本没跑，而是去搬救兵了。他们这是打算在这里把我弄死。我冷笑一声：“你们这是找死！”孙无义捋着胡子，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，说什么我修炼邪术，留着我必成祸害。我没耐心听他废话，直接运转混元圣体，体内那股混沌气息猛地爆发出来。4象锁灵阵在混元本源面前就是垃圾，轰的一声就被我震碎了。孙无义等人脸色大变，还没来得及反应，更恐怖的事情发生了。阵法碎裂的瞬间，地底下突然传来一声震天的兽吼，紧接着地面裂开一道巨大的口子，一头浑身漆黑的老虎从裂缝中冲了出来。这老虎体型足有3米多长，身上缠绕着幽蓝色的火焰，眼睛红得像2团血。4阶妖兽幽冥虎。孙无义吓得脸都白了，转头就跑。但幽冥虎哪管他是谁，一口就咬死了2个赵家的修士，然后转头盯上了我。4阶妖兽相当于修士的出窍期，比我高了整整一个大境界。我心里骂了一句娘，但脚下没退，反而主动冲了上去。4兽破天诀运转到极致，身后白虎虚影浮现，一剑刺向幽冥虎的眼睛。这畜生反应极快，一爪子拍过来，直接把我的剑震飞了。虎口传来的力道震得我骨板发麻，但我没慌，右手一翻，凝聚出一道凌厉剑气，狠狠斩在他脖子上。火星4剑后只留下一道浅浅的白印。幽冥虎吃痛，怒吼一声朝我扑来，我来不及躲，又被他一爪子拍飞出去，撞断了3棵大树才停下来。嘴里全是血腥味，骨头也断了几根，但这畜生根本不给我喘息的机会，又冲过来了。我咬牙爬起来，心里发狠，妈的，跟他拼了！是命夺元神通全力催动，一股恐怖的吸力从我体内爆发出来。幽冥虎冲到一半，身形猛地一顿，身上的生命精气开始不受控制的往外泄。他意识到不对，开始拼命挣扎，但我死死咬住牙，把所有力量都压在吞噬上。一人一虎僵持了足足1炷香，我7窍都在往外冒血，眼看着就要撑不住了。但幽冥虎的状态也好不到哪去，他的皮毛开始发灰，眼中的红光也暗淡下去。最后一声不甘的哀嚎之后，庞大的虎躯轰然倒地，我再也撑不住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喘着粗气，浑身骨头像是被人拆了一遍。但我没敢多谢，拖着虎尸就往山上走。回到不生风的时候，天都快黑了。我强撑着把幽冥虎的内丹挖出来，又划开手腕，用精血浇灌柳树的根部，嫣红的血混合着内丹的灵力，一点点渗入泥土。
尾的纹路开始慢慢变淡，新的嫩芽从枝头冒了出来，我这才松了口气。系统的提示音再次响起，养成对象状态恢复，生命层次跃升，预计化形倒计时30天，对应宿主修炼至承丹后期即可出发。30天够了。就在这时，柳树微微颤动，那道模糊的虚影再次浮现。这次他停留的时间比之前长了一点。他开口问我为什么对本帝这么好，声音里带着一丝不解，还有一丝我分辨不出的情绪。我擦掉嘴角的血，咧开嘴笑得贱兮兮的，因为你是我娘子啊，对自家娘子好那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吗？虚影沉默了很久，然后慢慢消散，但紧接着几根柳枝轻轻缠绕上我的手腕，温热的生命精气顺着枝条渡进我体内，破损的经脉开始缓缓修复。我靠在树干上，闭上眼睛，心里暖洋洋的。这一觉我睡得很沉，不知过了多久，我迷迷糊糊感觉有人在看我，我微微睁开眼，就看见柳如烟的虚影又浮现在头顶。她低着头，那张模糊的脸上我竟然能看出一点温柔，我心里正美呢，她的目光却陡然变得凌厉，顺着她的视线看过去，远处的山脚下，一个身穿黑袍的人影正缓缓走来。他走得不快，但每一步都像是踩在人心口上，让人喘不过气。他的手里捏着一枚令牌，令牌散发着幽冷的光，上面刻着一个字“仙”。那个黑袍人越走越近，每走一步我胸口就沉一分，不是害怕，是那种被人用气势死死压住的感觉，就像一座山慢慢朝你头顶压下来，你想跑都跑不了。等他在山脚下站定，我总算看清了他的脸，中年模样，面容冷硬，眼窝深陷，一双眼睛像是两个黑洞，看人的时候让人心里发毛。他手里的令牌散发着幽冷的光，那个仙字像是活的，在我眼前不断跳动。他开口了，声音不大，但每个字都像是在我脑子里炸开。我乃仙界巡查使，名叫周寒，手持仙界追击令。柳如烟是仙界叛逃的罪人，本尊要将其神魂拘回仙界受审。我听完差点气笑了，什么仙界巡查使，什么追击令，说白了就是来抢我老婆的。我二话不说，直接挡在柳树前面，抬起下巴看着他，管你什么仙界凡界，这棵树你动不了。周寒的眼神在我身上扫了一眼，嘴角扯出一个轻蔑的弧度，那表情像是在看一只蚂蚁，嘴里吐出的话也是冷到了骨子里。区区凡界修士也敢阻挠仙界法旨。话音落下的同时，一股恐怖的气势从他身上爆发出来，我脚下的地面直接裂开了，四周的树木被压得弯了腰，我胸口一闷，喉咙里涌上一股腥甜。这种威压我以前从来没感受过，他起码是历劫期的高手，跟我差了整整2个大境界。就在我被压得快站不住的时候，脑子里突然炸开系统的提示音，那个机械声带着前所未有的急促，检测到敌对单位。状态，5分钟就5分钟，拼了！我咬紧牙关，体内的混元圣体疯狂运转，那股混沌气息在经脉里横冲直撞，最后从每一个毛孔里喷涌而出，一道无形的威压从我身上炸开，像是一记重锤狠狠砸在周寒身上。他的脸色瞬间变了，脚下踉跄着后退了3步，稳住身形之后，他死死盯着我，眼睛里的轻蔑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震惊。混元气息，你是混元圣体？这句话从他嘴里说出来时，声音都在发抖，抑制不住的兴奋。他收起手里的令牌，又看了我一眼，这一眼看了很久，像是在打量一件有意思的玩意儿。然后他转过身丢下一句话：有意思，待你承丹之后我再来。说完人就没影了。他前脚刚走，我后脚就直接瘫了，浑身上下没有一丝力气，骨头像是被人抽走了一样，眼皮沉得抬不起来。我往后倒时，柳树的枝条飞快地卷过来，把我整个裹住，然后轻轻地放在树根旁边，一股温热的生命精气从树干里渡过来，我的后背流进经脉，像是泡在温泉里一样舒服。我意识开始模糊，眼前的东西越来越看不清，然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昏迷时我做了一个梦，梦里我站在一片云海之上，四周全是穿着华服的仙人，他们围着一个女人疯狂出手，剑气法术法宝铺天盖地。那个女人浑身浴血，长发散乱，但脊背挺得笔直，她的胸口亮着一团七彩的光，那是碧落玲珑心。我认出来了，她就是柳如烟。她拼尽全力护住那团光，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朝着一个背影喊了一声师尊，那2个字里全是绝望和不甘，然后她就坠落了，坠进无尽的黑暗里。我猛地惊醒，大口喘着气，后背全是冷汗。此时天已经亮了，阳光透过柳叶的缝隙斑驳地洒下来。我转头看向身后的柳树，枝条安安静静地垂着，像是什么都没发生过，但我胸口那团火却烧得越来越旺。那个周寒是不是你的仇家？沉默了很久，空气都像凝固了一样。然后一道清冷的声音从树干里传出来，与你无关，就4个字，冷得像冰碴子。我咧嘴笑了一下，明知道他看不见，但还是把话说得又贱又认真。娘子的仇就是我的仇，等老子哪天成了神帝，非得杀到仙界去，把他家祖坟刨了不可。说完之后，四周安静了足足10几个呼吸，然后我听到一声极轻的冷哼，但我听得真真切切。他被我气笑了，虽然他死活不会承认，但我心里美得冒泡。这女人真是嘴硬心软。系统的提示音在这个时候响了起来，打破了这份安静。修炼加速副本已开启，荒境深处有一处上古战场遗迹，遗迹内埋葬大量妖兽与修士遗骸，
适合宿主使用生命夺源快速提升修为，建议立即前往。我眼睛一亮，这不就是给我量身定做的炼级宝地吗？我跟柳树打了个招呼，让他等我回来，然后就往荒境深处赶去。那个上古战场遗迹藏在一个巨大的裂谷下面，入口被厚厚的藤蔓遮住。要不是系统标注了位置，我根本找不到。跳下去之后，眼前的景象让我倒吸一口凉气。漫山遍野全是骸骨，有人类的，有妖兽的，密密麻麻铺了不知道多少层。有些骸骨还散发着淡淡的光，说明生前至少是出窍期以上的高手。这里的死亡气息浓得像水，吸一口进肺里都觉得沉重。但对我来说，这他妈就是一座宝库。我催动生命夺源神通，那些骸骨里残留的生命精气，还有飘散在空气中的死亡之气，全都被我吸入体内，像是干涸的河道迎来了洪水。体内的真元疯狂增长，修为像是做了火箭一样往上窜。但这种修炼方式也有代价，那些骸骨里残留的怨念和杀意也跟着一起涌进我脑子里，差点让我走火入魔。我咬着牙硬扛，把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全部镇压。就在我快要突破瓶颈的时候，地底下突然传来一阵剧烈的震动，一条巨大的蛇形生物从骸骨堆里冲了出来。这条蛇浑身漆黑，鳞片上泛着幽绿色的光，眼珠子像是两团鬼火，吐着猩红的信子，四阶巅峰九幽蟒。他盯着我的眼神像是在看一盘菜，显然是我吞噬生命精气的动静把他引来了。我二话不说，抽出剑就冲了上去。九幽蟒的实力比之前那头幽冥虎强了不止1倍，它的速度快得吓人，每次攻击都带着腐蚀性的毒物。我身上被它的尾巴扫了一下，衣服直接被腐蚀出一个大洞，皮肉都烂了一片，疼得我倒吸凉气。但我没退，这种时候退一步就是死。我把四兽破天诀催到极致，白虎、朱雀、青龙、玄武4道虚影轮番轰出，打得九幽蟒嘶嘶惨叫。但它皮糙肉厚，这些攻击根本要不了它的命。我发了狠，直接扑上去，一把抱住它的7寸，是命夺源全力催动。它的生命精气像是开了闸的洪水，疯狂涌入我体内。九幽蟒拼命挣扎，蛇身把我缠得死死的，骨头都在咔咔响。我咬破舌尖，用疼痛让自己保持清醒，死也不松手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蛇身的力气越来越小，最后彻底不动了。我把它整个吞噬干净，体内那股力量再也压制不住，轰的一声，修为直接冲破瓶颈。成丹期初期，我躺在地上大口喘气，浑身上下没有一块好肉，但嘴角咧得合不拢。30天化形的条件我做到了，回到不生风10天已经擦黑了。我拖着疲惫的身子爬上山顶，远远看见柳树下多了个什么东西，走近一看是一个玉瓶，通体洁白，散发着淡淡的灵光，旁边还压着一张纸条。我拿起来一看，上面就一行字：成丹之后来烽火城找我，否则这棵树保不住。落款是周寒。我盯着那张纸条看了3秒钟，然后五指一收，把它捏得粉碎，粉末从指缝里飘落。我抬起头看向化形丹，而化形丹的主材料天元妖丹，整个荒境就只有烽火城的拍卖行有卖。这2件事撞到一起，反倒省了我来回跑。我把玉瓶里的丹药倒出来看了看，周寒留下的东西我没打算吃，随手揣进怀里，就当是个战利品。跟柳树说了一声等我回来后我就下山了。一路上我都在琢磨，周寒让我成丹之后去烽火城找他，肯定没安什么好心，但现在主动权在我手上，他想玩我就陪他玩。进了烽火城，我才发现这座城比我预想的要热闹得多，街上到处都是修士，穿什么的都有，一个个兴奋的跟过年似的。我一打听才知道，4大家族正在联合举办一场天骄宴，据说是要选拔年轻一辈的翘楚，优胜者能获得丰厚的奖励，还能被推荐到某个大势力深造。我听完冷笑一声，什么天骄宴，说白了就是给仙界某个势力选苗子。周寒那个狗腿子8成就是这个势力的走狗。我二话不说就去报了名，反正来都来了，好借着这个擂台把名气打出去，到时候拍卖会上也好办事。报名的时候，负责登记的管事上下打量了我一眼，师承何处，什么修为，散修而已。管事的眼神立刻变得轻蔑起来，但还是公事公办的给我登记了。我懒得跟他计较，拿着号牌就去找了个客栈住下。第2天天骄宴正式开始，擂台设在烽火城正中央，4大家族的人坐在高台上，底下围了上千号人。我站在参赛者的队伍里，放眼望去，大部分都是宁元境、成丹境，有几个看着像是出窍期的，但气息虚浮，估计是靠丹药堆上去的。第1轮是混战100多号人同时上台，最后站着的20个晋级，裁判一声令下，台上就乱成了一锅粥。我没急着出手，等他们打得差不多了才动，3拳2脚就把身边几个成丹初期的家伙扔下台，动作干净利落，连真元都没怎么用。后面的几轮更简单，4兽破天诀我都没用全力，光靠肉身力量就把对手一个个打趴下。看热闹的人从一开始的喧哗，慢慢变成了惊呼，最后变成了倒吸凉气。有人开始打听我是谁。散修2个字传出去之后，4大家族的人脸色都不太好看。他们办这个天骄宴，本来是想给自己的弟子铺路，结果被我一个不知道从哪冒出来的野路子抢了风头，那脸色能好看才怪。决赛的对手是赵家的赵无极，这小子之前在台下一直闭着眼睛装高手，出场的时候还特意让4个侍女在前面撒花，排场大得很。
我一看他的修为，出窍期初期，比我高一个小境界，底下的人都在压他赢，赔率是1比10。我要是自己压自己一把，那就赚翻了。可惜我没带多少零食。赵无极上台之后，用一种居高临下的眼神看着我，那表情像是在看一只不小心蹦到台上的蚂蚱。我没搭理他。裁判刚喊开始，他直接就出手了。赵无极的功法走的是刚猛路子，每一拳都带着破空声，擂台上的石板被震得碎了一地。接了他3拳，手臂被震得发麻。这货虽然气息虚浮，但好歹是出窍期，硬实力确实比我强。但我这个人最擅长的就是以弱胜强。我开始用4兽破天诀跟他周旋，白虎主杀，朱雀主速，青龙主缠，玄武主防，4项轮转，打得他手忙脚乱。赵无极急了，开始燃烧精血，强行提升战力，整个人像发了疯一样朝我冲过来。我等的就是这个时候，是命夺元神通瞬间催动，一股恐怖的吸力直接把他笼罩住。他的精血，他的真元，他身上每一丝力量都在疯狂往外泄。赵无极的脸从涨红变成了惨白，又从惨白变成了灰败。他想挣脱，但被我死死缠住。几个呼吸之后，他就像一条被抽干了水的鱼，软绵绵地瘫倒在擂台上，全场死寂，然后爆发出震天的惊呼声。赵无极趴在地上，嘴角渗着血，用一种怨毒到极点的眼神盯着我。他拼尽最后一口气，声音沙哑的像砂纸磨石头：“你以为你是谁？你不过是仙界某位大人物丢弃的棋子。”说完这句话，他的头一歪，彻底断了气。我愣在原地，这句话像一根针狠狠扎进我心里。什么叫仙界某位大人物的棋子？什么叫丢弃的？我不是穿越来到吗？他怎么知道的？我还没来得及细想，一道熟悉的身影已经出现在擂台上方。周寒踩着空气走下来，脸上挂着那种让我浑身不舒服的笑容。他看着我，眼神像是在看一件终于长成的器物，用一种慢条斯理的腔调说：“有意思。你若能在1个月内突破到成丹后期，我便告诉你一个秘密，关于你的身世，以及柳如烟为何会落在这棵凡间柳树上。”我心里杀意翻涌，真想当场翻脸，一巴掌呼在他那张欠揍的脸上。但就在这个念头刚升起来的时候，脑子里炸开了系统的提示音，检测到宿主灵魂印记异常，疑似与仙界某位至高存在因果绑定，建议宿主接受对方条件，解锁更多身世信息。我咬着牙，指甲掐进掌心里，疼得钻心。系统从来没有这么郑重其事地建议过我，这说明周寒说的是真的。我的身世，柳如烟为什么会变成柳树？这2件事之间真的有联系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把翻涌的杀意压下去，从牙缝里挤出一个好字。周寒满意地点了点头，丢下一句1个月后见就消失了。我站在擂台上，底下上千号人盯着我，有人在窃窃私语，有人在指指点点，我全当没听见，转身就走。天骄宴的奖励我也没心思领，直接去了拍卖行。正事要紧，化形丹的材料必须先拿到手。拍卖行的掌柜认出我是刚才擂台上的黑马，态度立刻从敷衍变成了殷勤。我把我这一路攒下的战利品全部拿出来，零食、丹药、妖兽材料堆了满满一桌子。掌柜清点完之后报了个数，我松了口气，看来是够了。坐在拍卖大厅里等着天元妖丹出场，前面的拍品我都没兴趣，一件接一件的过。终于天元妖丹被端上来了，它通体金黄，散发着浓郁的妖气。我正准备举牌，一个声音从贵宾席传来，直接加了1倍的价格。我转头看过去，贵宾席上坐着一个蒙面女子，面纱遮住了半张脸，只露出一双眼睛。那双眼睛清亮的不像话，但眼神里藏着的东西让人看不透。我咬着牙加价，她每次都比我的价格高出1截，摆明了是在截胡。最后她把价格抬到了一个我根本够不着的数字。我攥着拳头，差点没忍住冲上去。拍卖会结束后，我堵在门口等她出来。她看了我一眼，那眼神里没有敌意，反而带着一丝玩味，主动开口：“想要天元妖丹也不是不行，帮我做一件事，东西就是你的。”说完，她伸出手，慢慢的摘下了面纱。面纱落下的瞬间，我瞳孔猛地缩成了一个点。那张脸跟柳如烟有7分相似，同样的眉眼，同样的轮廓。帮我杀一个人，东西就是你的。我盯着他的脸，脑子里嗡的一声，这人到底是谁？那张脸跟柳如烟长得太像了，不是那种普通的相似，而是像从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，眉眼鼻梁嘴唇，甚至连皱眉时眉尾微微上挑的习惯都一模一样，但气质完全不同。柳如烟是冷到骨子里的那种，这个女人却是媚到骨子里的那种。她的笑容像是一条蛇绕在你脖子上，凉飕飕的，但又让你挪不开眼。她说要杀的人叫周寒，还说他是什么仙界叛徒势力的走狗，是当年围攻柳如烟的真凶之一。我听完没急着表态，这女人出现的太巧了。我刚赢下天骄宴，她就在拍卖行截胡；我刚需要天元妖丹，她就拿这东西当筹码。天底下哪有这妖巧的事？我没答应也没拒绝，只是点了点头，让我考虑考虑。她也不急，给了我一个地址，说考虑好了就去找她。说完转身就走，步子迈得很慢，腰肢扭得很刻意。我压根没往内看，满脑子都是那张跟柳如烟几乎一模一样的脸。她走后，系统的提示音突然响了，机械声冷冰冰的，检测到苏瑶体内存在碧落玲珑心的碎片气息，建议宿主谨慎对待。我一愣，碧落玲珑心不是柳如烟的至宝吗？
怎么会在他体内有碎片？碎片是什么意思？那东西还能碎的？我心里隐隐觉得不对劲。回到客栈之后，我立刻闭上眼，催动心意相通那个功能。这个技能是之前系统奖励的，能让我跟柳如烟建立意识连接。自从他画出虚影之后，这个连接就稳定多了。我能感觉到他的情绪，也能把我想说的话传递给他。意识连接接通的那一刻，我感觉到一股清冷的气息，像是冬天站在雪山上的那种感觉。我知道那是柳如烟。我把苏瑶的事情原本跟他说了一遍，特别强调了那张脸，还有系统检测到的玲珑心碎片。我刚说完，连接那头传来一阵剧烈的波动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他体内炸开了。我甚至能感觉到他的震惊，那种震惊不是装出来的，而是像被人踩到了最深的秘密。他回了我一句话，意识里的声音冷得像冰刀：不可能，碧落玲珑心只有一颗，就在我体内。这话说完，我脑子里的弦一下子就绷紧了。苏瑶体内有碎片，柳如烟说玲珑心只有一颗，这两件事对不上，那就只有一种可能：苏瑶在说谎，或者她体内的碎片是假的。但系统不会骗我，他说检测到了就一定是检测到了，那就是说苏瑶身上确实有跟碧落玲珑心同源的东西。可他为什么要冒充跟柳如烟有关系，还说要杀周寒？这里面弯弯绕绕太多了。但我至少确定了一件事，这个女人不能信。我决定将计就计。第二天我去找了苏瑶，装出一副被她说动的样子，说愿意帮她杀周寒，但前提是天元妖丹必须先给我。她犹豫了一下，竟然真的把东西给我了。我拿着妖丹心里冷笑，这么爽快说明她根本不在乎这东西，她要的是别的。我假装跟她商量刺杀计划，约定3天后在城外会合，联手击杀周寒。她答应了，临走的时候还冲我笑了笑，那笑容甜得发腻，但我只看到了毒。当天晚上我就悄悄折了回去，没有去赴那个什么鬼约定，而是摸到他住的地方。他正在屋里对着铜镜梳头，嘴里还在哼着小曲。我直接从窗户翻进去，一巴掌拍在他肩膀上，封住了他大半的修为。他被我按在椅子上动弹不得，脸上的表情从惊恐变成了冷静，变脸比翻书还快。我没跟他废话，直接用真元锁死了他的经脉，然后逼问他到底是谁，接近我有什么目的。他被我制住之后倒是不挣扎了，反而笑了，笑得花枝乱颤，然后一个字一个字的往外吐。他说他是周寒的徒弟，接近我就是奉命行事。周寒早就料到我不会乖乖听话，所以让他来演这出戏，目的就是取得我的信任，然后在我的化形丹上做手脚。在柳如烟化形最关键的时候，用仙界秘术把碧落玲珑心从他体内抽离出来。说完这些，他还冲我眨了眨眼，那眼神像是在说你看你多好骗。我听完只觉得一股邪往脑门上涌。周寒这个王八蛋，从一开始就没打算放过柳如烟。什么待我成丹之后告诉我秘密，是拖延时间的幌子。他真正的目标就是趁柳如烟化形最虚弱的时候，把玲珑心抢走。我把苏瑶绑了个结实丢在客栈里，然后连夜出城往不生风赶。一路上我拼了命的催动真元，脚下的路都在往后飞，风刮在脸上像刀子，但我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，不能让他得手。赶到不生风的时候，天还没亮，但山顶上的景象让我心脏差点停跳。整座山顶被一个巨大的光罩罩住，光罩上密密麻麻刻满了符文，散发着幽冷的光芒。透过光罩，我能看到柳树被10几道锁链一样的符印缠住，树干在剧烈颤抖，像是在承受巨大的痛苦。周寒就站在树前，双手结印，一团七彩的光正在从树干里被一点一点的往外转，那是碧落玲珑心，他在抽离玲珑心。我发出一声怒吼，整个人像炮弹一样撞向那个光罩，混元圣体全力爆发，混沌气息在体内炸开，一拳砸在光罩上，光罩剧烈摇晃却没有碎。周寒转头看了我一眼，嘴角挂着轻蔑的笑，像是在看一只飞蛾扑火。我咬着牙一拳又一拳的砸，每一拳都用尽了全力，拳头上的皮肉被反震力震得血肉模糊，骨头都露出来了。但我不管，继续砸。系统的提示音在脑子里疯狂响起，但我一个字都没听进去，直到他喊出了那句建议宿主使用破镜丹强行突破，我才猛地想起来，我在拍卖行还买了一枚破镜丹，之前一直没舍得用，现在不用留着过年吗？我掏出来直接塞进嘴里，丹药入口即化，一股恐怖的力量在体内炸开，经脉被撑得快要裂开，疼得我眼前发黑，但修为确实在往上窜。成丹中期，成丹后期，成了。光照在我最后一拳下轰然碎裂。我冲进去的时候，周寒已经快要把玲珑心抽出来，我一把抓住那几条符印锁链，是命夺元全力催动，直接把锁链上的灵力吸了个干净。周寒脸色一变，终于收起了那副轻蔑的表情，转身跟我对了一掌。力竭期初期的全力一击，我直接被震飞出去，撞碎了半山腰。若受到外界干扰，将导致不可逆的失败。我死死抱住周寒的腿，任他怎么踢怎么踹，就是不松手。10秒、9秒、8秒，周寒急了一掌拍在我后背上，我听到自己脊椎骨裂开的声音，嘴里涌出一大口血。5秒、4秒、3秒，我的意识已经开始模糊了，但我还在笑。2秒、1秒，冲天而起的绿光把整座山都照亮了，那光像是从地底喷涌而出的泉水，又像是破开乌云的朝阳，刺得我睁不开眼。光照碎裂，锁链崩断，周寒被那股力量直接掀飞出去，我被绿光包裹着，浑身上下暖洋洋的。断裂的骨头在愈合，撕裂的肌肉在重组。等光芒散去的时候，我面前的柳树已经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女人。
他站在树干消失的地方，长发如瀑垂到腰际，身上披着一层薄薄的绿纱，像是用柳叶织成的。他的皮肤白得发光，五官精致的不像真人，眉眼间那股冷冽的气质跟虚影里的一模一样，但又多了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东西。他转过头看向周涵，那双眼睛里没有愤怒，只有杀意，冷得能冻死人的杀意。他抬手就是一掌，动作行云流水，像是在做一件再普通不过的事。周涵被这一掌拍飞出去，撞断了山顶的几棵大树。他稳住身形，嘴角渗出一丝血，但脸上那副笑还在。他看了柳如烟一眼，又看了我一眼，转身就跑。柳如烟，你以为化形就安全了？你欠仙界的债迟早要还。人没影了，声音还在山谷里回荡。我想追，但腿一软，直接跪地上了，浑身力气像是被抽干了一样。柳如烟站在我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，那眼神像是在看一个陌生人，又像是在看一个让他头疼的要命的东西。他开口了，声音跟虚影里一样冷，但多了一丝我不太确定的东西。本地化形不代表承认你是我夫君。我坐在地上咧嘴一笑，没事，日久生情嘛。他那张冷冰冰的脸上竟然泛起了一丝红晕，虽然只有一瞬间，但我看得清清楚楚。他转过身要走，我一把抓住他的手腕，入手滑腻软的像没有骨头。娘子，你的手好软。然后我就挨了一巴掌，不疼，真的不疼，比被周涵踹那一脚轻多了。我捂着脸笑得像个傻子。柳如烟的脸红到了耳根，转身就走。这次我没拦，因为我低头的时候发现掌心里多了一枚柳叶形状的印记，正在微微发烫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皮肤下面跳动。系统提示音适时响起，检测到柳叶琴印，此为养成对象潜意识留下的守护印记，代表他已将宿主视为不可替代之人。我看着掌心那枚印记，又看了看柳如烟走远的背影，心里美得冒泡。这女人嘴上不承认，身体倒是挺诚实。我盯着掌心那枚翠绿的柳叶印记看了半天，心里美得都快冒泡了。不过我也没敢得意太久。柳如烟虽然化形了，但状态远没有我想象中那么稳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发现她每天只能保持人形2个时辰，剩下的时间还是得变回柳树的形态。而且就算是在人形的时候，她的脸色也苍白的吓人，走路的步子都是飘的，一看就知道神魂受损的厉害。我问她需不需要帮忙修复神魂，她想都没想就拒绝了，那语气冷的能把人冻成冰雕，大意就是说她堂堂女帝不需要我可怜。我心里憋屈得很，但也不好硬来，只能每天守在树旁边，等她变回人形的时候，就偷偷往她身边放几颗疗伤的丹药。她不收我就放在石头上，下次来看的时候就没了。我心里明白是她拿的，但谁也没说破。这女人就是嘴硬。就在我琢磨着怎么才能名正言顺帮她的时候，系统突然弹了个新功能出来，养成系统已升级，解锁双修修炼模式，宿主与养成对象共同修炼时，修炼速度提升200%，且可互相修补神魂与体质。我盯着面板上那几行字，眼珠子差点没瞪出来。双修，这名字听着怎么这么不正经呢？但系统说了是正经修炼，那就是正经修炼。我赶紧去找柳如烟，把这个好消息告诉她。结果我刚说完，她的脸就绿了，比柳树的叶子还绿。那个表情怎么说呢？像是吞了一只苍蝇，又像是被人踩了尾巴。她咬着牙，用一种想把我碎尸万段的眼神瞪着我，然后从牙缝里挤出几个字：你死了这条心，做梦都别想。娘子，这是正经修炼啊！系统都说了是互相修补神魂，你伤成这个样子，不赶紧治怎么行？她听完直接变回柳树了，连人形都不维持了，用行动表明了她的态度。我叹了口气，这女人脾气真大。不过我也没太沮丧，反正日子还长，慢慢磨呗。但接下来发生的事让我没心思再想这些了。烽火城那边传来消息，说周涵回了仙界，搬来了一个狠角色，叫什么玄名字，据说是仙界某个大势力的长老，修为已经到了历劫期后期。7天之后就要降临荒境，目标就是彻底抹杀柳如烟。历劫期后期比周涵还高了2个小境界，我现在才成当后期，差着整整1个大境界还多，拿什么跟人家打？我心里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但面上没露出来。柳如烟现在这状态，别说打架了，能站2个时辰就不错了。我必须得在玄冥子降临之前突破到出窍期，至少把差距缩小一点。系统这时候又开口了，他说荒境深处有一个混元秘境，里面藏着海量的混元灵气，是突破的最佳地点。但这个秘境的位置很隐蔽，入口藏在一个瀑布后面，要不是系统标注了具体坐标，我翻遍整座山都找不到。我跟柳如烟说我要出去一趟，让她等我回来。她没说话，但我感觉到柳树的枝条轻轻勾了一下我的衣角，像是在说早点回来。我找到那个秘境入口的时候，天已经快黑了，瀑布的水流很急，冲在身上像是被人拿石头砸。我咬着牙一头扎进去。穿过水幕之后，眼前豁然开朗，秘境里面的空间大得离谱，像是一个独立的小世界。头顶没有天空，而是一片混沌的雾气，脚下是玉石铺成的地面，远处矗立着一座巨大的宫殿，宫殿的柱子都是用整块的灵玉雕成的，散发着柔和的光芒。我走进宫殿才发现，这里不是什么普通的秘境，而是上古某位神帝的作画之地。宫殿正中央摆着一具石棺，石棺前面立着一块碑，上面刻着那位神帝的生平。我粗略扫了一眼，大概意思就是这位前辈当年也是从凡界一路杀上去的，最后在仙界被人暗算，重伤垂死之际回到这里作画，把自己毕生的传承留在了秘境里，等待有缘人。系统提示我，没犹豫直接走进了第一重考验。第一重是意志考验，我被拉进了一个幻境，
幻境里我站在一片废墟之上，四周全是尸体，脚下血流成河。柳如烟倒在我怀里，浑身是血，气息微弱的像是随时会断。她用最后的力气看着我，眼神里没有责怪，只有不舍。然后她的手就垂下去了，我抱着她撕心裂肺的吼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淌。就在我觉得自己要崩溃的时候，脑子里突然响起系统冷冰冰的声音：“这是幻境，不要被迷惑。”我猛地惊醒，眼前的一切碎成了光点，我大口喘着气，后背全是冷汗。这他妈也太真实了，差点就陷进去了。我稳住心神，走进了第二重考验。第二重是肉身考验，没有花里胡哨的幻境，就是硬打。一头浑身金甲的远古巨兽挡在我面前，气势恐怖的吓人。我二话不说冲上去，四兽破天绝世命夺元，能用的全用了，打了整整2个时辰，浑身上下没有一块好肉，骨头断了不知道多少根。最后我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一拳轰碎了他的脑袋。巨兽倒下的时候，我直接瘫在地上，连手指头都动不了。但考验没有给我休息的时间，第3重灵魂考验直接开启。这一重比前2重都狠，它直接把我丢进了一个意识空间，里面全是我最深的恐惧。我看到了我穿越之前的生活，看到了我在原来的世界孤零零一个人的样子，看到了柳如烟化形失败彻底消散的画面，每一个画面都像刀子一样往心里扎。我咬着牙，一遍一遍告诉自己这些都是假的，到最后我甚至分不清什么是真实，什么是虚幻了。就在我以为自己要疯掉的时候，掌心那枚柳叶印记突然烫了一下，一股温暖的力量从手心传遍全身，那些幻象瞬间碎了个干净。我从意识空间里跌出来，整个人像是被从水里捞起来一样，浑身上下湿透了。但我知道我过了3重考验，全部通过。宫殿中央的石棺缓缓打开，一枚散发着混沌光芒的果实飘了出来，混元圣果。我没犹豫，一口吞了下去。那股力量在体内炸开的时候，我差点以为自己要死了，浑身的经脉像是被灌满了岩浆，疼得我在地上打滚。但修为确实在疯狂往上窜，承担后期圆满，出窍期，出窍期，出期成了。我躺在地上，浑身上下每一块肌肉都在发抖，但嘴角咧得合不拢。出窍期了，跟玄冥子还是差着大境界，但至少不是毫无还手之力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眼前突然一滑，幻境又来了。这次不是尸山血海，而是柳如烟。她站在一片花海之中，长发被风吹起，脸上带着笑，那种笑是我从来没见过的，温柔的暖得像是春天里的阳光。她朝我走过来，伸手抱住我，把脸埋在我胸口，我整个人都僵住了，脑子里一片空白，手不听使唤的抬起来，想要回抱她。然后我猛地反应过来，这他妈还是幻境！我一把推开她，破口大骂：这幻境太无耻了！系统你怎么不提醒我？系统冷冰冰的声音在脑子里响起，这是宿主内心最深处的渴望，与本系统无关。我脸一红，差点没找个地缝钻进去。渴望个屁！我那是关心养成对象的正常情绪，系统没再搭理我，我也懒得跟他争，拖着酸软的身体往秘境外面走。出了瀑布，天已经亮了，我加快脚步往不生风赶，心里想着赶紧回去把这个好消息告诉柳如烟。结果到了山顶，我整个人愣住了，柳树不见了，柳如烟也不见了，山顶上空空荡荡的，只剩下一地的碎石和断枝。我心脏猛地一锁，疯了一样在山顶上找，最后在一块石头下面发现了一枚柳叶，翠绿色的，上面刻着一行字：本地去办一件事，7日必归。我攥着那枚柳叶，手指关节捏得发白。7日必归，他去办什么事？他现在那副虚弱的样子能办什么事？我越想越不安，心里像是被什么东西堵住了一样，喘不上气。我攥着那枚柳叶在原地站了足足1炷香，脑子里翻来覆去就一个念头：他到底去哪了？他说7日必归，但以他现在那副半死不活的样子，别说7天，就是70天也未必能把神魂修不好。他去办什么事？办什么事非得拖着一身伤去。我心里越想越急，最后干脆不想了，直接催动真元注入柳叶，叶子上残留的气息立刻像一根线一样朝着北方延伸过去。我顺着那根线一路狂追，从白天追到黑夜，又从黑夜追到天亮。脚下的地形从山林变成了荒原，又从荒原变成了冻土，空气越来越冷，风刮在脸上像刀子。等我终于停下来的时候，眼前是一片我从来没见过的景象。荒境的最北端极北之地，这里寸草不生，地面是灰白色的冻土，天上没有太阳，只有一层灰蒙蒙的雾气。远处矗立着一座巨大的石台，石台四周刻满了古老的符文，那些符文散发着幽暗的光芒，像是活了很久很久的东西。石台正中央立着一根巨大的石柱，石柱上缠满了铁链。我看到了柳如烟，她就站在石台前面，背对着我，长发被风吹得飘起来。他对面石柱的铁链上锁着一个男人，那男人披头散发，身上的衣服破烂得看不出原来的颜色，但那双眼睛像2团鬼火亮的吓人。他看着我，嘴角慢慢咧开，露出一个让人头皮发麻的笑。我3步并作2步冲上石台，站在柳如烟身边。他转头看了我一眼，眼神里没有意外，好像早就知道我会追过来。那个被锁住的男人盯着我看了很久，目光从我脸上扫到身上，又从身上扫到掌心那枚柳叶印记，然后他笑了，笑声沙哑，像生锈的铁门被推开。他说他是柳如烟的师尊，当年在仙界背叛柳如烟，害他陨落的真凶就是他。他说这些话的时候语气轻飘飘的，像是在说一件稀松平常的事。然后他看着我，眼神变得古怪起来。混元圣体，难怪他会选你，你可知你本就是我为他准备的容器，你的灵魂是我从仙界偷来的碎片，为的就是让他重生后能有一个完美的道侣来稳固他的道基。这话说完，我脑子里嗡的一声，
像是被人拿锤子狠狠砸了一下。容器、碎片、道侣，这些词在我脑子里乱转，转得我头晕。我看向柳如烟，她的表情没有任何变化，冷得像这座石台上的洞洞。所以本帝今日来就是杀你，斩断这段因果。那男人又笑了，笑得很癫狂，铁链被他挣得哗哗响。你以为杀了我就能斩断因果？你欠仙界的债是还不完的。说完这句话，他身上突然爆发出恐怖的力量，那些缠了他不知道多少年的铁链，一根接一根崩断，碎铁片四处飞溅。他从石柱上挣脱下来，虽然气息虚弱的厉害，但那股杀意浓得像实质。柳如烟没有后退，一掌拍了过去，两个人瞬间站在一起。我没有犹豫，直接冲了上去。出窍期初期的修为全力催动，四兽破天诀配合混元圣体，每一招都往死里打。那男人虽然虚弱，但毕竟是仙界的老怪物，手段层出不穷，好几次差点把我打飞出去。但柳如烟跟我的配合越来越默契。他主攻我侧面穿插，两个人像一把剪刀，把那男人夹在中间。打到最激烈的时候，石台上那些古老的符文突然亮了起来，一股浩荡的混元气息从石台深处涌出。我体内的混元圣体像是被点燃了一样，疯狂吸收那股力量。修为在战斗中节节攀升，出窍期中期、出窍期后期突破了。那男人看到这一幕，眼神从癫狂变成了绝望。最后一击，我跟柳如烟同时出手，一掌一剑贯穿了他的胸口。他倒下去的时候，脸上还挂着笑，笑得很诡异。你们以为杀了我就能改变什么？他的仇家是整个仙界。说完，头一歪，彻底没了气息。柳如烟站在原地，看着那具尸体，沉默了很久，一句话都没说。回去的路上，我们并排走着，谁都没开口。走了大概1个时辰，他突他没说话，加快脚步走到前面去了。但我看到他抬手在脸上摸了一下，那动作快得像是在擦什么东西。我心里美得不行。追上去的时候，他突然回头瞪了我一眼，那眼神凶巴巴的，但耳根子还是红的。回到不生风时，天已经快黑了。我远远看到山顶，脚步猛地停住了，整座山顶被人夷为平地，那些石头、那些树木、那些我们待过的地方全没了，地面像是被一把巨大的刀削过，平整的不像话。平整的地面上刻着剑气凌厉的4个大字：7日已到。我抬头看天，天空正中央一道仙光正在撕裂云层，像是有什么东西要从天而降。那道仙光越来越亮，越来越刺眼，整个天空像是被人撕开了一道口子，裂缝里面涌出来的不是云彩，也不是风，而是一股让我头皮发麻的威压。那种感觉像是被一只无形的大手掐住了脖子，呼吸都变得困难。柳如烟站在我身边，脸色白得吓人，但她没有后退半步，脊背挺得笔直，目光死死盯着那道裂缝。仙光里走出一个人，那人身穿银色长袍，头发雪白，面容却年轻的不像话，像个20出头的少年，但他的眼睛出卖了他。那双眼睛里没有少年的清澈，只有一种看惯了生死的冷漠，跟周寒那种狗腿子的气质完全不同。这人身上散发着一种让人绝望的气息，历劫期后期，比周寒高了2个小境界，比我现在高了整整1个大境界还多。他手里托着一枚拳头大小的珠子，珠子里面雷光闪烁，噼里啪啦的声响隔着老远都能听见，那就是玄冥子，那就是灭世仙雷。他看了我一眼，又看了柳如烟一眼，那眼神像是在看2只蚂蚁。奉仙界之命，诛杀叛逃罪人柳如烟及其同党。话音落下的瞬间，他手里的珠子亮了一下，我脚下的地面直接裂开了一条缝，整座山峰都在颤抖。系统提示音在我脑子里炸开，声音比以往任何一次都要急促。主线任务触发，成就神帝，目标在玄冥子的追杀下存活并突破至历劫期。奖励解锁神帝传承，可直接突破至神帝境界。我咬着牙看着面板上那几行字：神帝传承，直接突破神帝。这奖励听起来诱人，但前提是得先活下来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转头看了柳如烟一眼，她也在看我，那眼神跟以前不一样。以前她看我的时候，要么是嫌弃，要么是冷漠，但这次她的眼睛里有一种我从来没见过的情绪。我说不上来那是什么，但我的心被狠狠揪了一下。玄冥子没有给我们太多时间，他抬手轻轻一挥，灭世仙雷就从珠子里冲了出来。那道雷光是紫色的，粗的像水桶，劈下来的时候，整座山都在哀鸣。我跟柳如烟同时出手，四兽破天诀和他的柳叶剑一合在一处，硬扛了这一击。雷光散去的时候，我双手虎口裂开，鲜血顺着指尖往下淌，柳如烟的嘴角也渗出了血丝。历劫期后期的全力一击，我们2个人联手都接得这么勉强，这仗怎么打？玄冥子皱了皱眉，似乎对我们还能站着感到意外，但也就意外了1秒。下一秒，他手里的珠子又亮了起来，这一次雷光比刚才粗了1倍，整片天空都被映成了紫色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那道雷光已经劈到了面前。我把柳如烟推开，自己硬扛了这一击。雷光轰在我身上的时候，我感觉自己像是被10000把刀同时捅进去，浑身上下的骨头都在响，皮肉被烧得滋滋冒烟。我直接被轰飞出去，撞碎了半山腰10几块巨石，最后嵌进山体里，整个人像是被钉在了石壁上。我吐掉嘴里的血，从石壁里挣扎着爬出来，肋骨不知道断了多少根，左胳膊也抬不起来了，但我不能倒，倒了就全完了。玄冥子看着我从石壁里爬出来，终于露出了一点惊讶的表情。他抬起手，灭世仙雷第3次亮了起来。这一次他要彻底结束战斗。柳如烟突然动了，
他没有冲向玄冥子，而是朝我冲了过来。他一把抓住我的衣领，那张冷冰冰的脸凑到我面前，近得我能看清他睫毛上沾着的血珠。你若敢死本地做鬼，也不放过你。说完这句话，他的身体突然燃烧起来，不是火焰的燃烧，而是神魂在燃烧。他的长发从发梢开始变成光点，一片一片飘散。他的身体越来越透明，但那颗碧落玲珑心从他胸口飞出来的时候，亮得像是天上的第二颗太阳。玲珑心飞进了我的胸口，那一刻，我体内的混元圣体像是被浇了一桶油，轰的一声炸开了。那股力量在我经脉里横冲直撞，每一根经脉都在被淬炼，又在被重组，疼得我几乎失去意识。但修为在疯狂攀升，出窍期、后期圆满，历劫期、初期，我再次突破了。玄冥子看着我突破，脸上的惊讶收了回去，换回了那副冷漠的表情。他冷笑了一声，声音里带着不屑。历劫初期也配与无为敌？他催动灭世仙雷，珠子里的雷光全部倾泻而出，紫色的雷柱粗得像一座山，朝着我和柳如烟压下来。柳如烟已经虚弱的站不稳了，我把她护在身后，抬头看着那道雷柱没有躲。雷柱轰在我身上的时候，我没有退一步都没有退，雷光在我身上炸开，皮肉在焦糊，骨头在碎裂，但我体内的混元圣体也在疯狂运转，它在吞噬这些雷电，把这些毁灭性的力量转化成我自己的修为。历劫期中期，玄冥子的脸色变了。历劫期后期，他手里的珠子出现了一道裂纹。历劫期后期圆满，珠子碎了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宿主已达历劫期圆满，触发神地劫，渡劫成功即可成就神地之位。天空彻底裂开了，不是玄冥子撕开的那种裂缝，而是整个天穹都在崩塌，无数的雷光从裂缝里倾泻而下，紫色的、金色的、银色的，各种颜色的雷劫交织在一起，像一张铺天盖地的大网，把整座不生峰都笼罩在里面。玄冥子被雷劫弹开，他的灭世仙雷已经碎了，他只能用肉身硬扛余波。但我站在雷劫最中央，那些足以毁灭一切的雷光落在我身上，像是在给我挠痒痒。我体内那股力量越积越多，经脉里的真元像是决堤的洪水，疯狂涌动。丹田里一个金色的漩涡正在成型，那是神地的标志，神地之基。我抬头看着天上那些雷劫，深吸一口气，然后一拳轰了出去。这一拳不是我自己的力量，而是这漫天雷劫的力量。我把它们全部吞了进去，又全部轰了出去。拳锋所过之处，雷劫崩碎，云层撕裂，连天穹上的裂缝都被震得扩大了几倍。玄冥子站在远处，脸上的冷漠终于彻底碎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恐惧。我走到他面前，一拳砸在他胸口，他的护体真元像是纸糊的，直接被震碎，整个人被轰进了地里，砸出一个10几丈深的大坑。他躺在坑底，嘴里涌着血，但那双眼睛里除了恐惧还有别的东西。他拼尽最后一口气喊了出来，声音尖锐的像是被掐住脖子的鸡。你以为成为神帝就结束了？你的存在本身就是仙界那位至高的布局，你不过是……话没说完，一道天雷从天上劈下来，直接把他劈成了飞灰，连骨头渣子都没剩下。我抬头看天上那道裂缝里有什么东西正在往下看，不是云不是风，是一双眼睛，巨大的眼睛，大到把半边天都遮住了。那双眼睛盯着我，像是盯着一个等了很久很久的东西，没有表情，没有情绪，就那么看着我，我也看着他，然后攥紧了拳头。那双眼睛在云层裂缝里盯着我，像是一个猎人终于等到了猎物落网的那一刻，没有愤怒，没有杀意，只有一种漫不经心的掌控感，仿佛我这一路走来的所有挣扎，在他眼里不过是一场早就写好剧本的戏。我浑身的汗毛都竖起来了，不是因为害怕，而是那种被人从骨头里看穿的感觉，让人打心底里发毛。柳如烟站在我身后，她的身体已经很虚弱了，神魂燃烧的后遗症让她几乎站不稳，但她还是伸出手，五指紧紧攥住了我的衣角，那力道很轻，但我感觉到了她在发抖。云层里的那双眼睛终于动了，裂缝被一只巨大的手从两边撕开，像是撕开一张薄纸，一个身影从裂缝中走出来，那人的面容看不清楚，被一层金色的光芒笼罩着，但他的气息让我体内的混元圣体发出了一声哀鸣，不是恐惧，是一种本能的臣服，就像孩子见到父亲那种刻在血脉里的反应，让我恶心的想吐。他站在半空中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，声音平静的像是在念一份早已拟好的文书，说出来的话却让我浑身发冷。混元圣体本就是为他准备的躯壳，我的一切成长，从穿越到绑定系统，从觉醒到体到成就神帝，全都在他的算计之中，现在该把身体还给他了。我听完这段话后愣了3秒钟，然后我笑了，笑声在山谷里回荡，像是一只被关在笼子里的疯狗在笑。我指着天上那个金光闪闪的身影，笑得前仰后合。你知道我这一路是怎么过来的吗？被妖兽啃，被修士追，被仙界的人打，好几次差点死在外面。我老婆到现在都没承认我。你跟我说这些都是你安排的，你要是真这么能耐，怎么不安排的舒服点？这话说出去之后，天上那位的表情终于有了一丝变化。不是愤怒，是一种被蝼蚁顶撞后的意外。他皱了皱眉，像是在考虑要不要跟一只蚂蚁计较。就在这时候，我脑子里那个熟悉的机械音突然响了，但这一次声音不一样了，不再是冷冰冰的金属音，而是带着一种苍老的疲惫的，像是沉睡了不知道多少万年的声音。宿主，本系统并非外挂，而是上古神帝混元的意志。本帝当年被天地暗算，以最后的力量创造了你，并为你绑定了柳如烟，因为他的碧落玲珑心是唯一能抗衡天地的力量。我愣住了，
系统就是混元，混元就是系统。这个天天在我脑子里逼逼赖赖的玩意儿，居然是一位上古神帝。那声音没有停，继续说，每一个字都像是在用最后的力气往外挤。天帝要你的身体，是因为混元圣体是他唯一无法炼化的东西，他需要你主动交出去，所以他才设了这个局，让你一路成长，一路变强。等你强到足以承载他的全部神力时，他再来收割。但本帝等的也是这一刻。你的身体里承载的不只是混元圣体，还有本帝这无数万年积攒的全部力量。说完这句话，一股我从未感受过的力量从我体内深处涌出来。那股力量不是从经脉里来的，是从灵魂里来的，是从我存在的根基里来的。它不像之前突破时那样狂暴，而是温热的，像是冬天里被人披上了一件厚衣服。我的修为没有跳跃式的增长，而是每一寸经脉、每一个毛孔都在被重新锻造。神帝初期，神帝中期，神帝后期。当那股力量平息下来的时候，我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手，拳头握紧的时候，掌心有混沌气息在流转。那气息不像之前那样横冲直撞，而是安静的像是睡着了一样。但我知道他一旦醒来，天都能翻过来。天帝终于收起了那副云淡风轻的表情，他看着我的眼神变了，不再是看蝼蚁，而是看一个真正的对手。他没有说话，抬手就是一击，那一击没有任何花哨，就是纯粹的力量。金色的光芒从他的掌心倾泻而出。他越打我越强，我越打他越弱。打到第3天的时候，天地的气息终于出现了一丝紊乱，就那一丝被我抓住了。我拼着挨了他一掌，左肩的骨头碎成渣，但右手直接扣住了他的手腕。是命夺元，全力催动吞噬一个天地。他的力量像是决堤的洪水，疯狂涌入我体内。他的身体在枯萎，头发在变白，皮肤在起皱。那张被金光笼罩的脸终于露了出来，是一张苍老的不成样子的脸，眼窝深陷，颧骨突出，像是一具干尸。他挣扎着想要挣脱，但我死也不松手，直到他体内最后一丝神力被我吸干。他的身体从半空中坠落，像一片枯叶落在地上的时候，碎成了灰，被风吹散了。我站在半空中，浑身是血，左肩塌了一块，肋骨不知道断了多少根，但我没倒下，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手，掌心的柳叶印记还在，它微微发烫，像是在提醒我该回家了。我落在不生峰顶的时候，被夷为平地的山顶上，一棵柳树重新长了出来。翠绿的枝条在风中轻轻摆动，比以前更高，比以前更茂盛。树干上流转着淡淡的光芒，像是新生的婴儿，又像是涅槃的凤凰。我走到树前，伸出手摸了摸树干，温热的，有生命的气息在跳动。树干颤了一下，然后绿光弥漫，一个人影从光里走了出来。他站在树下，长发如瀑，身披绿纱，那张冷冰冰的脸还是老样子，但眼神不一样了。以前他看我的时候，眼睛里要么是嫌弃，要么是冷漠，但这次那双眼睛里有一种我从来没见过的柔软。他开口了，声音很轻，像是风吹过柳叶。本帝可以给你一个机会，就这几个字。他说完就别过了头，耳根子红了一片。我愣住了，然后一把扑上去抱住了他。他没有推开我，身体僵了一瞬。